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中老年健康讲堂。季节交替时，气温变化很快，人也容易生病。这不，最近很多人就因为国庆假期迅速变化的气温，出现了感冒、咳嗽等症状。一说感冒、咳嗽，大家都会认为这都是小病，吃点药很快就好了。其实不然，感冒问题不大，但如果毫无根据就吃药的话，不但会没有效果，还有可能对身体造成危害。想知道为什么吗？感冒有两类，病毒性和细菌性要能分得清。感冒是最常见的急性呼吸道感染性疾病，绝大多数是由病毒引起，少部分是细菌引起的。这两种病原体不同，也就意味着引发的感冒症状会有所区别。病毒性感冒的传染性更高一些，发病速度很快，通常可以不用吃药，经过一段时间会自愈。而细菌性感冒传染性相对不强，发病速度也可急可缓，但这种感冒就需要打针吃药了。通常人们会将感冒分为普通感冒和流感。普通感冒通常的表现就是鼻咽炎，比如急性病毒性咽炎、急性病毒性喉炎、细菌性咽、扁桃体炎等，其中病毒引发的普通感冒能占到70%到80%，细菌性的占20%到30%。流感是病毒性感冒的一种，是由于流感病毒所造成的上呼吸道感染，它具有明显的季节性，而且症状严重，并且会伴随着高烧，需要及时就医。咳嗽不是病，只是感冒引起的一种症状。咳嗽不是疾病，而是因呼吸道疾病身体表现出的一种症状。感冒引发的咳嗽都是急性的，出现咳嗽主要是因为鼻腔内的分泌物进入咽喉，或者是呼吸道感染产生的物质触动了气道内的感觉神经末梢引起的，并且会逐渐增高。一般来说，从出现咳嗽到恢复大约需要1个月的时间。不同人受到的呼吸道病毒不同，所以对于呼吸道的破坏程度也有所差异。鼻病毒的引起咳嗽通常不会对呼吸道造成太大的伤害，而流感病毒、副流感病毒等对于呼吸道会造成广泛性的损伤。这也就是不同人在感冒后出现咳嗽的时间和程度不同的原因了。感冒了总是咳，赶紧吃药会恢复的快些。想知道吃药就解决感冒咳嗽的朋友们，这里是关键了。首先再次强调下，咳嗽只是症状，它是由很多原因引起的，感冒只是其中之一。大多数的咳嗽的原因与细菌感染是无关的，所以首先要提醒的是，感冒咳嗽不能随意使用抗生素，这是因为使用抗生素没有什么效果，同时也会增加细菌的耐药性，这对身体还是有害的。其次，感冒引起的咳嗽在不吃药的情况下，通常会在1个月内逐渐好转，因为人体的免疫系统会针对病毒产生抗体，1周内就可以把体内的病毒清除掉。在体内病毒消除后，免疫系统产生的炎性物质仍然会停留在呼吸道内，引发咳嗽或其他并发症。这个过程需要2周甚至1个月。你要做的就是多喝水，多休息，少吃刺激性食物，别瞎折腾，耐心等待，身体会逐渐自愈。咳嗽的受不了，可以吃点什么缓解呢？如果咳嗽的实在受不了，可以选择减缓咳嗽、鼻腔分泌物流入咽喉症状的药物，比如第一代抗组胺药、减充血剂或是非甾体抗炎药。此外，还可使用蜂蜜来止咳。与止咳糖浆相比，蜂蜜缓解夜间咳嗽的频率和程度更有效，尤其是对于1岁以上的孩子来说，效果是非常好的。每次服用2到5毫升，种类的话以桉树蜜、柑橘蜜、纯型科蜜这3种蜂蜜为主。本期健康知识就给大家讲到这里了，您的健康与订阅就是我更新的动力，大家别忘记点赞分享本影片哦，点击订阅我的频道，点开小铃铛，这样就可以收看到我的最新影片了。